你的提问让我想起了一句古诗啊，唐诗，叫“妆罢低眉问夫婿，画眉深浅入时无”啊。所以吴钊燮的这番言论啊，不打自招啊，把民进党当局在外部势力面前卑躬屈膝、仰人鼻息啊、摇尾乞怜的奴才嘴脸啊，展现得淋漓尽致啊。